1953年9月17日这一天，就在北京西城的一个狭小胡同里面，一位44岁名叫傅玉芳的女人结束了自己短暂的人生。从她的名字傅玉芳来看，给我们的感觉这就是一位普普通通的中年妇女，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可是在傅玉芳临终之前的那一刻，她却向丈夫透露了一个自己隐藏了长达22年的惊人秘密。原来现在使用的名字傅玉芳并不是她的原名。她向丈夫坦白了自己的原名后，并表示自己以前离过婚，曾经的身份是清朝的皇妃。丈夫得知真相后，犹如五雷轰顶，随即无法控制地瘫坐在了地上。下面带你了解傅玉芳的传奇历史。故事的开始，我们将时间线拉回到1922年这一年。当年的紫禁城之中，末代皇帝溥仪正在举行大婚庆典。当年的溥仪只有16岁的年纪，虽然退位已有9年的时间了，但是皇宫里面还是依照旧礼为他举办了择后大典，并且替他打理后宫。末代皇帝溥仪要选后的消息传出之后，各大名门望族和王室宗亲纷纷将家中未出阁的女子照片送往紫禁城，就连张作霖也被溥仪选后的消息所吸引，最终经过大臣和太妃们的层层筛选，定下了四张候选女子照片。而溥仪则要在这四张照片中做出最终的抉择，挑出自己心仪的皇后。后来晚年的溥仪回忆这段选后的经历时，就曾笑着说，当时由于年纪尚幼，加上照片拍摄的不是很好，他完全分辨不出四位女子的长相区别，只能看每个人衣服上的花色做出选择，谁的颜色鲜艳一点，他就给谁的照片画个圈。最终的结果，时年17岁的郭布罗婉容和14岁的额尔德特文秀成功入选。这两位被选中的女子，一个被封为了皇后，一个则被封为了皇妃。在实际上，当时溥仪第一眼选中的皇后是文秀，可是由于文秀的出身低微，太妃们觉得让她做皇后有辱皇室颜面，因此就让溥仪再选一位，而溥仪选的第二位才是婉容。相比于婉容，文秀的出身确实不太好看。额尔德特家族虽然也是满族的名门望族，但到了文秀这一辈已经家道中落了。文秀很小的时候就在家里帮母亲绣花挣钱，而且文秀的母亲还是汉人身份，这让文秀在选后期间受到了冷落，最终让婉容当选了末代皇后，自己则无奈降级成了皇妃。文秀和婉容，一个是皇妃，一个是皇后，虽然仅一字之差，但是地位尊卑却有十分明显的差距。而且文秀和婉容在进宫的当天双双遭到了溥仪的冷落。就在婚礼的当天，溥仪没有进婉容的房间，也没有和文秀进行洞房，而是一个人孤零零地待在养心殿之中。或许是因为这两位女子有着同样的际遇，彼此都能感同身受，所以婉容和文秀在大婚之后也做了一段时间的闺中密友。婉容和文秀这两人在性格上有很大的差别，婉容受到过西式教育，所以行为举止开朗大方。在入宫之后，婉容不仅开设了专门的西餐厅，还经常对身边的人说洋文，并且婉容还经常搜罗一些洋玩意进宫把玩，这对受过新文化思想影响的溥仪来说非常新奇，同时也给古老沉闷的紫禁城中带来了一股新潮和有趣之风，因此溥仪对婉容变得极为宠爱。而皇妃文秀对比起皇后婉容，则是知书达理，端庄拘谨的就是传统女子，虽然不及婉容在宫中那般招人喜欢，但是溥仪对她也还算不错。文秀也上过学，读过书，琴棋书画也都懂些，所以溥仪很喜欢跟她讨论一些文学上的问题，偶尔还会带她出去游玩一番。就这样，溥仪和婉容文秀度过了一段相对和平开心的时光。可是随着婉容越来越得宠，文秀的命运也开始悄然发生逆转。婉容性格张狂骄傲，而且喜欢时不时撒娇一下，她在得宠之后便越发牌挤起了文秀，两位女子开始明里暗里的较劲了起来。就比如说，有一天文秀在园子里正坐着休息，婉容从外面回来时恰好看到文秀吐了一口唾沫，婉容当即认定文秀这是在吐自己，于是转头就将这件事添油加醋地告诉了溥仪。溥仪一向偏袒婉容，这一次也没有意外。在得知婉容被文秀羞辱之后，
溥仪就命令李国雄带着奉命斥责的口谕对文秀施以斥责的惩罚，这让文秀心中非常气愤，但是也无可奈何。时间来到了1924年10月，军阀冯玉祥率军队包围了紫禁城，然后派出部将陆钟麟责令溥仪在当天马上搬出紫禁城，否则就对皇宫开炮进行轰炸。无奈之下，溥仪只好带着皇后婉容和皇妃文秀离开了紫禁城，然后在日本人的协助下几近辗转，最终住进了天津的静园。而天津的静园原名乾园，原是北洋政府驻日公使陆宗舆的宅邸，后来因为1929年7月至1931年11月期间末代皇帝溥仪居住于此，才更名为了静园，寓意静观变化，静待时机。溥仪在静园居住，与日本人打交道期间，文秀就曾多次谏言溥仪最好远离日本人，因为自日本侵入中国以来，文秀就听说过许多日本人犯下的滔天罪行，所以他打心底里对这群人没有什么好感。出于国家大义，文秀频繁劝谏溥仪不要与日本人为伍，以免沦为日本人的傀儡和工具。但是当时的溥仪已经是铁了心要在日本人的扶持下当为满洲国的皇帝，对于文秀的谏言，他不仅根本听不进去，反倒还用鸡毛毯子把文秀给打了一顿。对比起文秀，婉容则是在天津长大的，因此搬到天津的静园之后，婉容很快就适应了这片熟悉的土地。因为离开了紫禁城，他开始褪去了厚重的皇后官服，然后穿上了时尚现代的旗袍和高跟鞋，甚至还烫上了时髦的新式发型，并且每天的日常不是看戏和跳舞，就是去商店疯狂购物。婉容作为一个女人很爱购物，只要有足够的时间，她甚至可以在各大百货公司闲逛上整整的一天，只要有喜欢的商品，她就会直接买下来，根本不看价格多少，而最终买单的人自然就是她的丈夫溥仪。虽然婉容花钱大手大脚，但是溥仪还是对她极尽宠爱，就连出席各种社交场合，溥仪都不忘把婉容带在身边。就在一时之间，婉容成了租界里有名的摩登皇后。而在婉容风光无限的时候，文秀的处境却越发窘迫，因为搬到静园之后，溥仪对文秀的态度越来越冷淡。文秀不仅常年见不到溥仪，甚至连日常的生活物资都无法得到保障。随行的太监和宫女一看到文秀已经不得宠，于是纷纷对文秀开始冷眼相待了起来。那时候的文秀几乎每天都在寂寞和屈辱中度过，而即使文秀生活已经落魄到这种地步，婉容仍然会时不时地过来取笑一下文秀，这导致了皇后和皇妃之间的矛盾日益加剧，而溥仪依然总是偏袒婉容，时常没理由地指责文秀，到后来甚至不允许文秀在公开场合露面，这让文秀大受刺激，开始变得忍无可忍。文秀在一怒之下，在一次朝拜典礼上痛斥起了婉容。她当场苦笑着大声说道，大清宣统的帝号早已废除，如今哪里还有什么大清皇后，还活在梦里，赶紧醒醒吧。文秀发飙说出的这一句话，无疑是戳中了溥仪的自尊和痛处。虽然文秀说的是实情，但是溥仪却始终认为自己有朝一日可以重返紫禁城，甚至重新恢复大清帝国的荣光。因此文秀的这一番话刚说出来，就遭到了溥仪的发怒鞭打。从那时开始，文秀对溥仪可谓是失望到了极点。他后来想过自尽，但不仅没有成功，甚至还被溥仪讥笑为故意使出的苦肉计。就在极度的绝望之下，文秀突然产生了离开溥仪的想法。在事实上，当时文秀想要离开溥仪，除了是因为受尽了溥仪的冷落之外，还有个原因，就是溥仪跟日本人走得越来越近。向来对日本人没有好感的文秀，他感觉溥仪早晚会被日本人压榨干净所有的利用价值，最终会酿成大错。就在几次劝谏无果之后，文秀只好选择离开溥仪，以免自己被他所拖累。就在1931年的8月份，文秀的妹妹文山向溥仪提出申请，她要求带姐姐文秀离开静园，出去散一散步。溥仪觉得申请很合理，于是就答应了文山的请求。只是让他没想到的是，文秀这一次离开之后就再也没有回来。出了静园之后，文秀就匆匆赶去了国民饭店，
在饭店的包房中，早已有三名律师在静候他的到来。他们是文秀特意请来的专业资深律师，而文秀请他们来这里为的只有一件事，那就是与溥仪办理离婚手续。而这就是近代历史上著名的刀妃革命。就在1931年8月23日这一天，文秀与溥仪的离婚案被法院正式受理，同时法院的传票也递交到了溥仪的手中，这让溥仪一时之间变得十分尴尬和丢脸。因为溥仪作为一个皇帝，竟然被自己的妃子起诉离婚，这对溥仪自尊心的打击不亚于当年被赶出紫禁城。就在一时之间，清废帝婚变的头条大新闻遍布所有的大街小巷。经过大清遗老遗少们的内部商讨，他们都觉得溥仪绝对不能出庭，因为皇室的颜面绝对不能丢。于是在溥仪的授权下，溥仪身边的老臣们开始向文秀的族人施加压力，要求他们让文秀不要挑战皇威，马上主动撤诉，并且向溥仪低头认错。但是性格刚毅的文秀断然回绝，这种十分无理的要求他根本不可能同意。恰逢此时，中华大地上妇女解放的思想热潮已经传遍各地，在听闻末代皇妃文秀的悲惨遭遇之后，大批妇女民众纷纷站出来力挺文秀，为文秀发声，这给了文秀更充足的底气和勇气。最终溥仪只好妥协，请了两位律师仓促应战。经过两个月的审理，这起末代皇帝与皇妃的离婚案最终被受理成功。按照双方认可的协议书规定，溥仪需向文秀一次性支付50,000元的生活费，并且允许文秀带走静园中属于自己的衣物，而文秀则需要保证在日后不做出任何有损前夫溥仪声誉的事情。就这样，文秀成了中国历史上敢跟皇帝提离婚并且最终成功的修帝第一人。他的离婚壮举之后在民间广为流传。而可笑的是，溥仪为了保留自己最后的一点颜面，在与文秀离婚的第二天，他又以皇帝的名义下发了一道谕旨，内容则是废淑妃文秀为庶人。在和文秀离婚18天之后，溥仪为了复辟大业匆匆赶去了东北。紧接着3个月之后，婉容也跟到了东北，此时溥仪已经沦为日本人的傀儡。婉容虽然在溥仪复位后再次成为了所谓的皇后，但是处处都要受到日本人的监控和管束，甚至连去伪满洲皇宫的园子里面逛一逛，都会被日本宪兵队包围起来死死盯着。这让自由惯了的婉容非常不自在，于是她开始频繁和溥仪闹起了矛盾。而更让婉容痛苦的是，由于文秀轰轰烈烈闹离婚之后的彻底离开，溥仪对她也渐渐疏远了起来。在双重打击之下，婉容的精神日益颓废。后来为了麻痹自己，婉容开始吸食禁品，还一度与溥仪的侍卫私通。溥仪在盛怒之下将婉容打进了冷宫，这一关就是10年的时间。直到二战结束之后，婉容才得以重获自由。但在跟随部队转移的途中，体弱的婉容不幸病逝，终年仅40岁。那时候的婉容，她的身边没有一个亲人，并且在离世之后也没有人为她写一句碑文。而文秀的后半生则和婉容大不相同。在和溥仪成功离婚之后，文秀回到了北平的老家。她一开始和妹妹生活在一起，随后改名为了傅玉芳，在一所学校中担任起了国文和图画老师。但是好景不长，文秀的身份意外暴露，无奈之下她只好辞职离开了学校。在辞职离开学校之后，文秀靠着溥仪支付的50,000元生活费勉强维持了一段时间的生活。在抗战胜利之后，他又入职了一家报社，靠着校对工作的微薄收入补贴家用。就在这里，文秀遇到了一位名叫刘振东的男人。刘振东是一名国军的军官，为人老实忠厚。他与文秀交往时表现得特别体贴和细心，这让文秀非常感动和心动。就在相识半年之后，两人结为了正式的夫妻。在解放战争结束之后，刘振东虽然受到了审查，但因为没有犯过太大的错误，很快就恢复了自由之身。在此之后，刘振东就带着文秀定居在了北京西城的辟财胡同西口。没有了军职之后，刘振东做过生意，可惜并没有赚到什么钱。后来他就加入了西城的清洁队，成为了一名环卫工人。
虽然新的工作很普通，并不能让家庭富裕起来，但是也足够支撑他和文秀两人的日常开支。只可惜这样的日子并没有持续多久，一场突来的疾病匆匆夺走了文秀的生命。当时她只有44岁的年纪，在生命弥留之际，文秀向丈夫说出了自己曾是大清皇妃的身份。那一刻的她并不是在炫耀什么，而只是希望在最后一刻向丈夫坦诚自己的过往，否则她会觉得自己有愧于丈夫。实际上，刘振东也早就发现了妻子文秀的不同之处。文秀虽然穿衣打扮看似普通人，但是她的举手投足之间却有很多古代宫廷内的习惯，而且她不擅长打理家务，就比如说会经常请佣人帮忙打扫房间，还比如说她每次洗手都要仔仔细细洗3次。在生命的最后一刻，文秀在丈夫的泪眼中闭上了双眼，最终也没有留下自己的后代。在文秀死后，北京西城区的清洁队出钱定做了一口4块木板拼凑成的薄皮棺材，然后在安定门外的异地里面将文秀进行了安葬。额尔德特文秀，他享受过繁花似锦的生活，又勇敢地走出了不幸婚姻的围城，最终找到了自己真正所爱的男人。回顾文秀的一生，他没有后悔，只有庆幸。